我叫王子沁，毕业于东北农业大学广告学专业，现在呢是一名影视造型设计师。在大学期间，我大学期间主要的学习的是艺术设计、广告学，然后还有市场营销。我觉得我是一个复合型人才。我现在来到非你莫属的平台，希望得到的职位是与媒体相关的岗位，希望各位 boss 能给我好的建议，谢谢大家。老师好。你上来的时候怎么那么嘚瑟呀？我太紧张了，高调的都死得很惨呢。我希望调节一下我自己。王子庆啊。对对对，不像男生的名字。这个是我后来在北京进行工作之后改的名字。我的原名叫王世强。有的时候吧，如果自己想改个名也无可厚非，自己拿着户口本到派出所，18岁以后就能改。但如果你改名是想为了更火，想为了将来事业更顺，那就没劲啊。这个不要相信那些，好吧？这个我靠实力存在。对对对，是吧？来，我这上面写你做过影视剧的造型师。对对对，这是现在的那个任职的职位啊。影视造型师。然后我给谁做过造型呢？比较当红的影星有杨烁，就是咱们现在看的那个《欢乐颂》里面最后出场那个大 boss。小包总，对对对，小包总，小包总，还有吗？有李冰冰，然后范冰冰的也做过，还做过范冰冰的商演。我做的是整体造型设计，但我偏向于服装设计。然后你来点评一下我们这些大咖造型怎么样啊？格罗尼的蔡老师，挺得体，然后随意中，带有自己的风格。然后我觉得他穿衣风格挺文艺范的。然后尹峰老师呢，就是大家都说神仙姐姐嘛，我觉得就是每期我看到尹峰老师都给我一种女神的感受，我非常喜欢你。从现在开始，赶紧嘚瑟一下。从现在开始不准说优点。好，说缺点。你觉得他的腿适合穿短裤吗？第一点，说要是我要站起来转一圈，是我现在想吐槽一点。他那腿太粗了，又黑。但是我觉得老师很大胆，这一点粗是一个毛病。我觉得你应该减一下肥，然后做一下塑形，这个是能给你。他可以给牛蛙代言了。能更好的提高你的那个气场。他适合露小腿吗？你说句实在话。你不要说坑人的话，你说句实在话。按那个审美标准的话，是我觉得没有腿细的人露得好看。谁说的？机器猫还不穿鞋呢，真是挺好看的。机器猫还没有手指呢。我觉得我今天的收获是回头要换个9分裤。老师，但我觉得你做你自己，你喜欢穿你就穿。我就是这种性格的人。听你。王子淇当他刚上场的时候，那种气场，就是给我感觉哇，这个小伙非常阳光，而且特别有自信。我觉得这个给我的第一印象特别好。你想找份什么样的工作？跟设计有关，然后跟传媒有关。跟传媒有关。有地点的限制吗？我地点限制是北京或者是哈尔滨。哈尔滨，你要求薪金不低于多少？不低于8K。不低于8K。嗯。好，来，第一轮选择去火雷。天生我有才，来解读 DVD 啊。这个是我大学期间的那个商业摄影的作业。这个是我比较喜欢旅游，然后呢出门旅游的时候都会拍一些照片。这是我大学时候做的平面设计，然后最下面右下角的这张是 VI 设计，它是一个矢量图，可以无限放大。下面那个舔脚鸭子是什么设计灵感？舔脚的那个是感官，一种感官刺激的方式，那个是一个香水的广告。哎，等一下，那个照片是你照的吗？香水那个广告？是自己拍的，在那个我们摄影棚找的，我们那个学校那叫什么交换生，就是国际交流学院的那个学生拍的。那这个意境很不错啊！我一开始看，我甚至以为是那个真实的广告，包括那个香水什么，都是我后来 P 上去的。哎，小伙子，你这幅图片我在这个网站图片里搜到了原版的。哪个？就你这张图片，这是你拍的吗？怎么一模一样？这个就这张抱脚的这张。对啊，是。这是你自己拍的吗？是是是。但是这个它匹配了标准的产品，不像是收购的，不像是收录的呀。
你这个用了没有？组合跟你也不一样。没有用。我们当时把那个作业，还有交过去参过展，去参过比赛，然后那个还有耐克的那个也参。你看的主页上那个照片跟那个照片是一模一样的吗？官网吗？一模一样，你可以让旁边人看一眼。是在官网吗？对。除非是被采纳了啊，但是我觉得这种公司应该不会就冒着侵权的风险采纳一个设计毕业生的作品吧？你看一下来源，那还是我没毕业的时候。连模特都是一个吗？对对对，一模一样。找到了，有吗？看来我品味是对的，那说明是就是他官方的。你是模仿他官方的那个照片做的吗？不是模仿官方的，我还当时还你说是你找的模特，还做了一个那个公益广告是。防治艾滋病的也是脚的，这几个都是脚的。小伙子，你有没有什么佐证啊？比如说你跟那个模特的其他的照片，或者什么其他的？这是我大一时候的。这绝对不可能。这个人你怎么找到的？这个人从哪里找到这个模特的？这模特就是交流学院，就是国际交流学院，就是一个学生，一个学生。绝对不可能。所以说我跟你说子庆，如果你是 PPT 当中啊自己引用一下别人的图片，你但说无妨没关系，但如果这个节目一旦播出，别人官方网站上有一幅跟你一模一样的作品，但你坚称它是原创，这中间就会有法律官司了。这个可以。我想问一下你，这是不是你所引用的，还是你真的是你的原创？真的是我原创。真的是你的原创？对对对，你确定啊？对对对。你还拍过关于这个人的视频吗？没有视频。没有，网上有，官方网站有这个视频，就这个人，有这个视频是吧？和这个女的，对，视频，就是这张照片背后的视频，就这张照片的视频啊，整个的 MV， 关于这个香水的，是不是自己引用的？这张照片，你就直接告诉我这张照片是不是引用的？是我引用的，是你引用的，那你就说你引用的嘛，赔个礼道个歉嘛，要不然的话，你这不侵犯人家版权吗？对不对？是不是你引用的？是。那你为什么一直要坚称呢？为什么要死扛到底呢？不是，涂磊，这事儿其实他道不道歉也无所谓。我觉得关键这个问题说出一个问题，就是本来一个无关痛痒的事儿，对吧？你引用就引用了，非得说自己原创，对吧？我不知道这是一种什么职场心态。其实这是一种严重的剽窃，坚称是自己原创的作品，而且尤其是作为美术创作者，是很讨厌别人剽窃自己的作品，而且是在这么大一个堂而皇之的舞台。如果今天不是厉浩洋说，哎，这个拍得特别好，就不会有人查；如果没有人查，这就不会出真相。所以这个问题真正的是涉及到的还是品质问题。我真的心就一下子凉下来了，我突然觉得我自己被骗了。这样一个年轻人，居然他在大家那么信任的时候会欺骗你。我想问一下三位人力资源专家，如果在面试过程当中出现类似于这样的问题，普通的面试过程应该会如何继续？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说，出现类似的问题，格杀勿论。对，是死刑。面试官没有办法跟你再进行沟通，对你所讲的一切再进行信任，丧失了基本的信任关系的面试是没有办法进行下去的。所以我觉得今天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刚才人力资源的老师也说了，这个格杀勿论，但是每个人都有一个 second chance。今天可能你到此结束了，但是你的人生还在继续。你要从这一次今天的事件当中，你要吸取教训，首先要学会怎么做人。我就说到这儿了。OK， 谢谢老师。接下来我们看看老板给你的最后留下的是什么。我想说，你想说什么？最后一句话行吗？说吧。我来这个舞台的时候，我意向的企业是博洛尼，因为我之前做工作的时候，也接触过博洛尼。我是希望博洛尼能给我一个机会。子庆啊，哎，如果你其实今天真实的意识到了自己的问题，最好的方式本来不应该说那最后一段话，是自己谢谢再见。自己离开舞台。我真想真的。我认为其实这样才是对得起今天在这个场上你所犯下的错误。我是真的想。但是你最后你说出了这段话，我也按照规则进行下去。所以规则放在这儿，大家的理解自己保留。蔡明愿意给机会是他的权利，好不好？来，第二轮选择去火流。好，还有一盏灯。你最后说的那番话起到了效果，来，
蔡明，说下你留灯的原因。嗯，还真的是起了点效果。我一直是两方面，一方面真的是格杀勿论，另一方面我很不自觉的就把我变成了你。如果我遇到了你这个情况怎么办？老师，我想跟您说一句话，就是我已经很好长，就是能有小半年的时间没有工作了。我一直在想一些问题，然后来到这个舞台上，我也是做了好大的心理准备，然后来到这里。然后我唯一一项企业就是您那儿，然后我想、哎，我真的受不了了。如果可以的话，想踏踏实实的工作。不是，我想问一下，除了非你莫属的舞台上以外，你还在哪些平台上找过工作？没有在别的舞台上。不是，我特别不明白。不是，你那么缺工作，你为什么你不去找呢？为什么就等着来非你莫属呢？我觉得就是说，这个时候的话，你其实很好的打了蔡明的软肋，而且的话，其实涂磊老师已经给了你很多的建议，叫你去放弃。你这个时候还是一直在解释，一直在编。其实我跟你讲，我们三个早就受不了了。哥们儿，浪子回头金不换啊，差不多了，可以了。哎，你那么想去波洛，你为什么在之前台下不去递简历呢？台下去波洛尼找他呀，你为什么不直接去波洛尼投简历呢？我的那个状态一直不好。而且小王，你最后一段我真的特别伤心，因为最后只有蔡总他留灯了。留灯之后这一段应该是努力的展示自己的职场能力，另外让他信任你，因为之前的信用有点刷光了嘛。是。那在这个过程中你又说我家庭有多困难，我多久没有工作了，在示弱。我不是示弱，我是想表示我想真真切切踏踏实实的去工作，我不是在示弱。我依然遵守规则。来，你给他什么职位？我再说最后一句吧，就是他就很简单了，就是确实我用你呢，我是挑战了我们公司的价值观的。说白了就是万一我赌一个顿悟的你啊。好，所以就是这样啊。我的工作是我们的这个家装的一个直播栏目，我们这个小组呢正好是这个还缺两个人啊。薪酬3000。那他开始要的是8K， 你是3000是吗？对。15秒钟时间考虑一下。波洛尼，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波洛尼。去吧。老师，我想说句话，就是我想工作2个月不要薪资，然后看跟你有一些交流，然后让你去体会一下我真实的我。行，这个吧，我两